有人喝醉了，这怎么会啊？那多高度数的酒啊，非得一口闷，能不醉吗？从花城回来也不用这么高兴。罗小刀，罗小刀，怎么了？气到了还烫到了？烫到了。曹妈妈说你喝醉了，我给你煮醒酒茶呢。没关系啦，没关系。木丹，好久不见。哪有好久不见啊？你才去花城几天？就是觉得好久没见了。平平安顿好了吗？何医生怎么说？他说他有点失望，没见到你。我又没病，我干嘛见他？就是，本萌木丹没有病，看什么看？以前我都不知道有他，但是这一次很奇怪，我能清晰地感觉他来过，而且特别亲切，亲切的想哭，很想抱住他，就像我们现在这样。之前我知道的不都跟你说完了吗？我只是想问你点新的问题，放心，钱不会少你的。哦，哎呦，哎呦，谁干的？你见过他们吗？这3个女孩，我一个都没见过。你再仔细想想呢。我真的一点印象都没有了。上次你说你见过，上次你还记得什么时候上桥的吗？那有几个女生呢？女生的脸你还记不记得呀？这3个女孩，我一个都没见过。你再仔细想想呢。我真的一点印象都没有了。事情跟我们预料的一样，他们接触过我们的血之后，这些人都推翻了之前的证词。感谢你主动投案，配合了我们的调查，并且提供了这么重要的线索。最近的情况我们也都了解了，你在这里签个字就可以走了。感谢你的配合，如果后面还有什么问题，还会再联系你的。太棒了！马抽已经被警察监管起来，就等他醒了。不过要我说呀，反正我妹妹小师傅已经沉冤得雪，给您道喜啊。马超醒不醒，压根儿无所谓。现在就等13000了，希望是好消息吧。什么好消息啊？怎么样？还能怎么样？人家交管所有规定，说什么都不让看。但是，我是谁呀？
我立刻就改变战略，我沿着街角店铺的摄像头一家的找，果然功夫不负有心人。拿来。暂停！你们看到没？大家都在看热闹，就这个女的，不屑一顾的。这叫不屑一顾吗？他要是真不屑一顾，他就压根儿都不会凑上去。他这明显是凑上去之后又走开的。还有其他视角吗？这儿呢，这不他吗？穿一身红，怪瘆得慌的。是啊，她这搭配真是一言难尽。确实有点奇怪。你说这新剪毛是不是这一身红头放的？她应该是我妈妈。啊？吴歹，你和你妈妈20多年没见了，而且监控视频里根本看不清脸。你确定吗？只是一种感觉。我的记忆里，她很爱穿红色高跟鞋，每一双都是红色的。还有，我虽然看不清脸，但是我一看见她，就有一种说不出来的感觉。我还需要做些什么吗？你已经做得很好了，不要了。哦，这么快就收手了？可是我还没玩够呢。游戏不能总是你一个人玩，还有别人要等着上场。别人？那些和我一样的人？那我会见到他们吗？会的，因为你并不孤独。总有一天，我们永远不会分离。丁国华，长青医科大学博士，现皮肤科的学术带头人，辞去工作转行开书店。开书店？这么有前途的医生去开书店？不止呢，你再往下看看，他被你妈妈砍伤，不久之后就辞职了，但他没有追究你妈妈的责任。还有，你妈妈姓向，恶性死了。向死了。他会知道我妈妈的下落吗？他跟你妈妈之间一定存在某种联系。放心。
全场8折，任意挑选。请问丁国华医生在吗？谁呀？你找我干嘛？您就是丁国华医生吧？你找我干嘛？我们有一些医疗上的事情想向您请教。哦，看病啊！哎，这边。坐吧，坐吧。哪位要看病啊？我替我妈妈看病。谁？我替我妈妈看病。哦，病多久了？很久了。那他现在到这儿来啊？您之前给她看过的，说是鳞状细胞癌，绝症，治不好。这叫什么名啊？她叫向思兰，之前给她看过对吧？知不知道她在哪儿啊？向思兰，鳞状细胞癌，从诊断到开药，没问题啊，我都治好了的，我已经给他治好了。你为什么说没治好？你误会我，你不要这样，你要干下去。冷静一点。我不能说，我说我会做，我不能说。爸，我是他女儿，爸，是我。其实，他一直都是个病人，只是我工作很忙，只能把他带在身边，方便照顾他。他现在很少发病，就是偶尔会糊涂，糊涂的时候就喜欢给人看病，大家都是哄着他。所以他什么时候才发病的？大概20年前吧。那个时候，他突然开始会误诊所有的病人，而且他说，他只要看到病历，就会有一种无法控制的想要去说谎的冲动。而且那个时候，他是一个很有名的医生，所以他也误诊了很多人，也包括你的妈妈向思兰。我就说了，你这情况啊，会越来越恶化的。我是尽了力。你的意思是治不好了？你的这个病啊，就目前医学界来看，也没什么更好的办法。没事，没事，治不好了。那后来呢？你们发现了之后还将错就错吗？其实有一天晚上，我父亲突然发现了这件事情，他很惊恐。他说他要拿着他所有误诊的病历去找院长。可是第二天，
他突然像变了一个人，狡猾、阴暗。他甚至还想继续撒谎。我当时年纪太小了，我真的没有办法，我就每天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他反反复复的这样阴晴不定。我母亲是最严重的一个，她被延误了治疗，最后病入膏肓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父亲。我脸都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那个是谁呀？看到那个脸，还有谁？你说那还好意思回来？哟，包这么严实，不敢见人了。今天必须把话给我说清楚，不说清楚啊，不让走。不是，说清楚啊！别走，别走，别走！你没有看清楚是吧？你不给我好好看清楚！都是你这臭不要脸的！你往人家那饭菜里面扔什么脏东西呢？你那血多脏啊！就是，你自己脏你就算了，你惹得我们大家一起跟着你倒霉，你就是缺德！你们撒谎！你看见了？我看见了，看见了吗？你挨着个的把这锅揭开，啊，你能干什么好事？你还不是吐痰滴血啊？就是，那你去找我呀！赶紧上来抓我呀！放血！你们说往里面吐口水了，我往里面滴血了，我现在小姐，你把刀放开！小姐，你冷静，这病有的治。没事，痛了这么久，有的吃也没得吃。有的治，我给你找别的大夫了啊，我一定给你治好啊！把刀放下，哎呀，这个病不传染，你们别起哄了。回去吧。我想办法。回去。你要干嘛？动！放开我看情况紧急，连忙带他去处理外伤。当时医生告诉我，他后背一大块皮肤没有，可是我爸他只是被砍了一刀。那你之后就没见过他了吗？很久之后，我在开发区的藤马雕台看到过一个很像相思兰的人，但应该不是，因为他的皮肤是好的。藤马雕台。我们用热成像仪侦查生命迹象。啊！怎么了？刀！怎么了？在哪儿？刚才就有阵风，把那草刮躺下了。我看到有个大脑袋跟那飘过去了。你是不是出现幻觉了？这不可能的！看到了吗？你是头过去也太夸张了吧？不是，你以为你拍电视剧呢？就算是真的拍电视剧，你也是负责喜剧啊。这恐怖气氛这一块不归你管啊。是我太紧张了。哎，你们来看，这还是咱武一平大姐呢。没想到咱武一平大姐也有过叛逆的青春岁月哈。这么老实巴交一个人，居然也来藤马雕台打过卡。哎，找找有没有宋铁、马超，还有只剩1万3的几个人。对啊。马超在这儿。宋铁，哎，这个柳一乐记得很清楚，柳一乐当时那个指中我的里面就是他。我知道了，来过藤马雕台的人都被一阵风吹过，这风才是关键。风，咱们的心茧幻象也是一股莫名其妙的风。这风应该是某种标记。来藤马雕台的人以为自己打了卡，结果是被打了卡，被种下了心剪毛。心剪毛？我有一个
引蛇出洞的想法。还真别说，我这位置看腾马雕台就跟那大祭坛一样，曹帮忙跪在那儿，像在跪拜，还挺有仪式感的。这叫什么计谋呢？就把我豁出去了呗。来了。啊！头部好奇怪，橘红色的，其他地方都是黑的。胸口像个大漩涡，一片漆黑。蔡英华，趴下！追！没事吧？师傅，我有事，不要走。吴代，别追了，人不见了。城下有距离限制，别急，他说不定会回来。走吧。完了，大壮，完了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中风了！中风了？不是，就那风，它绝不是普通的风。我这颅骨啊冰凉，这连着脊椎我发麻呀。红纱，这次你放手。好。师傅，我真的很难受啊。如果猜的没错，新睫毛是伪概念，相思兰是通过那股冷风影响别人的。通俗点说，像是给人下某种病毒。病毒？平时没什么异常，用的时候立马激活。新检的病毒，那咱没事啊。新检的病毒，咱免疫呀。啊，对呀，咱有挂呀。对，那你难受怎么样？现在还觉得颅骨发凉、上肢发麻吗？好多了。你刚才说的病毒是什么病毒啊？有什么作用？散播谣言，加强版，让散播谣言者对自己的谣言深信不疑，像是亲身经历、亲眼目睹一样。那这事儿我得理理了。就以我那事儿为例，车祸发生的时候有很多人在现场，那难免那些人群当中会有1、2个来过腾马雕台、受过影响的吧？香思兰也在现场，立刻请用了这几个人。虽然他们互不认识，也没有串供的可能，但他们依然给出同样的证词。木代的情况也一样，甚至更高一筹。你好歹还在车祸现场，而木代压根就不在桥上。香思兰依然能用木代的影像去影响他们。所以小罗哥说，我师傅像是忽然就杵在那儿了似的，感情是影像植入啊。虎毒还不食子呢，你是他亲闺女，他还对你用这种手段。这你就说错了，木代离家这么多年，香思兰压根就不知道他的身世，之所以对付他，是因为他暴露了。我什么时候暴露的？你和张通都来过这儿，张通中招了，而你却没有事情，香思兰肯定大感威胁。还有你的血沾到马超脸上，也暴露。我也暴露了。那所以他才出大招对付我们。刚刚你说，就像祭台一样，我也觉得像。那些为好奇心唆使而来的人，都会被视作拜祭了心结，被打上印记。这么多年了，这么多名字，香思兰肯定经常在县城里走动，装若无害。可谁知道他走过的时候散播过什么话？这些话发酵后，又会酿成什么恶果？来了！哪儿呢？哪儿呢？哪儿呢？什么方位？咱们的1点钟方向。
没有，假装这样写啊。距离我们还有100米、50米、40、30、20、10。蒙代，罗任他们在外面等着，说咱们有什么随时叫他们。你们想干什么？啊！喂，你们想干什么？想干什么？好了，进来吧。心腱刚取下来，身子少了支撑，很是虚弱，缓2天就好了。你记不记得你有一个女儿，后来你把她扔了，扔在福利院门口，记不记得？记不记得？你不记得了？这么大的事儿你不记得了？我记得也好。本来就是想告诉你，他后来在福利院过得挺惨的，病死了，挺可怜的。穆代，罗任说香思兰得恢复一阵子，然后这段时间我们就轮流照顾她，免得节外生枝。他可真有福气，还有人轮班照顾他。你接下来打算怎么办呀？什么怎么办？就是，你打算怎么跟你妈妈相处？是你要待在这儿跟她一起生活，还是把她带回丽溪？我来是想跟她做个了结。那她是你妈妈呀。所以呢？所以她就是我的责任吗？那她抛下我的时候，怎么不说我是她的责任啊？穆代，我没有那个意思。穆代，穆代，穆莎都急死了，说他把你给得罪了。如果当时香思兰，你问起他，
有没有遗弃过一个女儿，还能表现出有一点点遗憾，你是不是会好一点？我对他没有期待。我很可笑，是不是？我那么执着想要找到的人，从来都没有关心过我。找到了又有什么用呢？木代，你先别急，可能心检刚刚离体，一时间记不清也有可能。有件事情一直没告诉你，我来南田之后，霍总一直给我打电话，问你的情况，还有张叔，他们一直都很关心你。木代，有些人可能跟你没有血缘关系，但他却20年如一日，努力学着当一个母亲的样子，关心你，照顾你。失去的感情固然重要，但不能一直盯着。你要相信上天是爱你的，烧给你的花会用星星来补。木代，我知道失去的感情很遗憾，但不能一直盯着。有些人可能跟你没有血缘关系，但他却20年如一日，努力学着当一个母亲的样子。喂，红裳。喂，红裳，你讲话。红姨，哎呦，木代啊！是我。哎，木代，你这在哪儿啊？啊，你最近好不好呀？你没事儿吧？你是不是受伤了呀？跟红姨打电话，你怎么才跟红姨打电话呀？你说话呀，木代。哎，喂。红姨，你都好吧？我挺好的啊，别担心红姨，我呀哪都好呢。这酒吧的生意啊也越来越好了，红姨就是惦记你。你怎么样啊？你最近身体好不好？哎，那边的饭菜合不合口味啊？身上的钱够不够用？不够用跟红姨说啊。我也都挺好的，你别太挂念我。你好啊，这个红姨就放心了。起来啊！好。上次问我画的那个女孩，今天没来啊？她是你女朋友？对。上次她问我，说是不是把女儿丢在福利院？她还说我女儿早就死了。其实
我女儿就是她吧？是啊，就是她。先说你吧，这些年，你知道你身上什么东西吗？当然是好东西。好东西？他对我好啊，他帮我做到了以前好多我不能做到的事情。胡乱造谣，说瞎话吗？什么叫做说瞎话？是人都会信口雌黄。什么，你往汤锅里面吐口水了，往什么锅里面滴脏血了，他们都说瞎话。你怎么不说他们害人啊？偏偏都只来给他。问个别的，你之前对付我们，是因为心姐对我们不起作用吗？不全是，是那个男人让我这么做的。那个男的？就是，我刚刚明明记着他来着，就是他跟我说。说过什么话？他说，这游戏啊，不能只你一个人玩，还有别人等着上场呢。什么玩意儿？游戏？还有别人？细说说。哎呦，听听得了啊！说不定就是向思兰栽在咱们手里，故意编的瞎话骗咱们呢。不对，我记得那天晚上他说过，他走了，这游戏反倒更好玩了。事情越来越奇怪，总之多加小心。还有一件事情，吴代，向思兰已经猜到你是他的女儿，他想单独见你。听说收养你的是个很有钱的女人，还是个当老板的。你看看我这生活条件，现在身体又不行了，不知道能不能在最后的这些日子过得好一点。你遗弃了我，还让我给你尽孝啊！那你看看，你现在的男朋友，还有你那个有钱的养母，要不是我丢掉你，你能捞着这种好机会吗？啊？那我谢谢你的良苦用心。被遗弃的子女，对生身父母没有赡养义务。我1分钱都不会给你。哎，你得给我钱。凭什么？就凭你不是我亲生的。什么？事到如今，我就直说了吧。其实，你是我捡来的。还记得那座老桥吧？
有一天回家路上，听到桥下面有个孩子在哭，我下去一看，你就躺在那里，身上就裹了一条毛巾。要不是那天晚上我把你捡回去，你早就冻死在桥底下。你会那么好心啊？赔本的买卖我当然不做。当时我一个单身的女性也不好混，我想着说，身边有个孩子，至少好博同情嘛。那时候你还小，随便喝点汤汤菜菜的，也都能养活。是吗？那我后来长大了呢，又能干活又听话，对你来说不是更合算吗？为什么不想要啊？长大了，吃的也多，像个无底洞，怎么填都填不饱。反正啊，我捡了你，养了你，把你送走，还送去了条件那么好的人家，找你要点补偿。你说你是不是得给我点钱？听起来不给还真说不过去啊。牡丹，你先回车里吧，这里交给我，我跟他还有事要聊。拿了钱以后就不要骚扰他了。走吧，这里应该再也不需要来了。他不是需要钱吗？谈妥了。你给他钱了？放心吧，都解决了。他很满意，我也不吃亏。他跟我说，我不是他亲生的。说我是从桥下捡来的。那你怎么想？很失望吗？你这个人，是不管听到什么消息都不会大吃一惊吗？怎么大吃一惊啊？你来跟我学学。我学不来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听他这么说，心里好像有点高兴，就一下子感觉很轻松。轻松才对。你要把你的爱留给值得的人，对吧？这个还给你，这是阿妈送给你的，上面寄托了她的祝福。是否保留，由你自己决定。
起，步步相随将晴空唤醒。你听远处的蝉鸣，像烟吐在回忆。大雨淋过曾经在等来花开的声音。看那未来爱不离爱不离爱不离爱的彼岸，只想和你慢慢爱慢慢爱慢慢爱慢慢期待。你知道吗，木木姐，马超醒了，他承认张通是他推的了，没事了。我听罗刃说了，谢谢你这么关心我。罗刃，你们俩和好了？和不和好的也不好说，以后再说吧。这个给你。聚散随缘，碧溪，有空来找我玩。走了。木木姐，我觉得你和来的时候有点不一样了。有吗？哪儿不一样啊？我也说不上来，但总之我都很喜欢就是了。二虎，你有见到我充电器吗？没有啊，自己东西不自己放好。帽子呢？收拾完了吗？差不多了。哎，红姨明天是不是要给木代接风？那我们红姨要给木代个惊喜，别说漏嘴了。有遗憾，有痛苦，但始终被爱，也始终爱着。你这样也挺好的。也许以后你就不再需要我了，也好。你那些朋友啊，我早就不想跟他们相处了，越处越像，都不像我。来，让一下，让一下，好，放这儿。不是让你带娉婷出去走走吗？怎么在这儿啊？今天不是走水电吗？我不盯着不放心呢。你看管子都不够啊。娉婷呢，我让连小姐看着呢。你放心。又是她啊？这是谁呀？啊，对，连小姐，没事，我们在说水电的事儿呢。哎，连小姐，你认识啊？听郑伯说这2天装修你帮了不少忙，谢谢你啊。都是邻居嘛，客气什么呀？对了，郑伯啊，包间的墙纸，我朋友那儿到了一批新货，明天我们可以去看看样本。好，林小姐，借不说话。来，进来。娉婷，别在这儿待着了，你看这儿乱着呢。来，到这儿来。娉婷，来。这又是唱的哪一出啊？拉我进来说悄悄话。我就直接说了，连小姐，你有什么目的？目的？我怎么听不懂啊？帮忙照顾娉婷，帮忙指导装修，还不辞劳苦去看样。怎么，生意不错了？你不觉得你过分热心了吗？没办法，我这人呢，从小到大就是热心肠。怎么犯法了？有错吗？至于把我拉进来什么？郑伯，好，木袋呀。罗刃呢？
哦，在里边呢。要是没事的话，我就先走了。明天还约了郑博去看样品呢。婷婷，郑博说你在房间里干坏事呢。我？他说你把人家漂亮小姑娘拉到房间里来，不让人进，你想干什么呀？老实交代。漂亮姑娘呢？在这儿呢。郑博还说，人家连书看个墙纸，你就不高兴了？他怎么惹你了？你怎么对他这么反感？我不知道怎么说，他总给我一种不舒服的感觉，而且他整天围着娉婷和郑博转，我心里有点不踏实。那明天我去看墙样吧，我也是凤凰楼的股东，也该干活。回头呢，我就把他的工作全都交接到我这里来，这样就不用麻烦他了。你觉得呢？婷婷，来，你有吃的吗？郑博。哎呦，莫代来了啊！坐这儿吃，坐这儿吃，坐这儿吃。来，搁盘子里吃。来。哎，好，谢谢郑博。哎，来了。来，连小姐，来，请。这是连小姐，这是穆代。连小姐您好，前阵子您帮忙，罗人都跟我说了，辛苦了。客气。这穆代呀，也是凤凰楼的股东之一啊。今天让他跟你去熟悉熟悉，以后这事儿都由他来了。这些日子啊，麻烦你了。哎呀，这不好意思啊。客气什么呀，郑博。那走吧，车在外面。好，那郑博我先去了。哎，好。走了，郑博。姐姐，姐姐上楼。姐姐不上楼了，姐姐出去一趟，拜拜。嘘，嘘，吃吧，坐下吃。哎，来。这款呢是一个纯手工艺品，然后在它每一个雕刻的方面的话，细节处理的相当的不错。然后这边的话是一个大理石的画面，它每个石块都是由手艺人去处理的，每一小块的细节持久性都很强。然后这个呢，这6款都是采用德国进口材料打造，刻雕方面的细节等等处理的都很不错。然后这边是调彩师，颜色的采购呢。娉婷，看什么呢？姐姐，上楼。这是下楼，娉婷。你上下搞不清就算了，怎么还改我性别？我说啊，早饭你就别吃了啊，这都晌午了，你干脆一觉睡到晚上再起床得了。好香啊，有点饿了。刚好我也饿了，你要不进这家店再逛逛，我来点个外卖。好呀，那我不能吃辣，少点辣吧，谢谢。好。
份订单是我下的，麻烦您帮我种了。另外，我要了个苏打水，千万别忘了。谢谢。不是野人。我听那个专家他说了，它属于灵长目原属。后面杂七杂八说了一堆，我也没听懂。确实，野人的说法这流传于民间，科学界一直不太认同。哦，对了，罗哥，还有件事，就是你还记得月亮山那个消失的寨子吗？也是最近有老人出来说起这段往事，说20年前月亮山这个寨子还没废弃的时候，有个女的进山挖药，被野人糟蹋了，然后她老公就带着我们村里的猎人进山把她堵起来，最后把她打死了。可是后来有人发现这女的总往山里跑，而且还跟一个小野人待在一起，这一来二去，联言就传开了。很多人都说这个小野人就是她和这个野人生的崽。不可能啊，野人属于人类，不能跟人生孩子的。当时的月亮寨已经有整体的搬迁计划，那个女的老公让她一走了之，别管那个孽畜。可谁知这女的却抛家弃女，就再也没回来过。这个事情的真实性有待考证。还有，这个女人不回来，你们有没有想过，她是出了什么意外回不来了？那我再打听打听。抛家弃女，她还有个女儿。猜错了，另一个不是野人，是女人的女儿。信件不全，还有块琥珀，她给了自己的女儿。世界这么大，会在哪儿呢？姐姐上楼，姐姐上楼。冰婷，你说的是木代姐姐吗？她不在这儿，没法上楼。哎，不知道为什么啊，这姐姐上楼说了一天了。不是木代姐姐。冰婷，你是说姐姐上过楼是吗？是那个姐姐？那你这个是什么地方的擎天坡？具体什么地方我也记不清了。反正是多雨的地方。莲树。要是没事的话，我就先走了。明天还约了郑博去看样品。那明天我去看强样吧，我也是凤凰楼的股东，也该干活。哟，这位是谁呀？看着有点眼熟啊，好像是我们这里曾经雇佣过的一个员工吧？不是张叔，您可别这么说，我真不敢了，我以后不这样了。叔，我觉得这小子啊，认错态度还算可以。是，再说这些天咱面试的那些替工都不带领我，笨手笨脚，这小骑马一个顶仨，我领我。我告诉你，不许再有第二次了。绝对没有第二次了，赶紧来干活吧！哎，于万三，走爸爸，上车！哎，您受累。爱你，张叔。哎，你什么玩意儿这是？你是说连叔是那个女人的女儿，还挟持了小老板娘？那女人身上的琥珀，可是我师傅献下来的。
袁叔把他抓走了，这打击报复。怎么样？哎，说是开车走的，白车，走了1、2个钟头了，这没法找啊。要么咱报警吧。报警？那人家销售小哥都说了，2个人有说有笑提着烧烤上的车，证据呢？我们拿什么证明那是挟持绑架呀？用最笨的法子，查沿路电步摄像头。走。这儿。哎，谢谢您啊。干什么？你干什么了？我也不知道我在干什么，我只是觉得把你吊起来，一定很好看。我哪儿得罪你了？你没有得罪我。你得罪的是他。特高，骗者，有不规则断口。过去你们未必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，他只是觉得琥珀是个保命的宝贝，所以就分给了他孩子。你老家是不是在月亮山？有一个小姐妹是野人，对不对？那种又脏又臭的小畜生。我的姐妹，她配吗？可是你妈妈一直在照顾她。那是我妈，她疯了。她隔三差五的就往山里跑，给野人养崽子。村里把话说的这么难听，说她生了野人的种，她也不管。可我呢？我阿爸呢？我们不要脸的吗？可是你妈妈照顾她总是有原因的吧？原因？她有一次进山采药，一连几天没回来。我阿爸担心她，派人去找她，却看见她衣衫不整的和一个野人待在一起。这里头发生了什么事情，瞎子都看得出来。我阿爸打死了那个狗东西。为了保住阿妈的颜面，他再三拜托同行的人不要把事情说出去。可是他倒好，他却说什么自己进山遇险被野人给救了，是我阿爸没有搞清楚状况杀了野人，他心里愧疚，太可笑了，说的跟真的一样。你为什么不信你阿妈？万一她说的就是真的呢？可那是他编的。他也知道自己被糟蹋了没脸，故意说什么报恩的瞎话，报恩会连自己的孩子都不要了吗？我可是他的亲生女儿。阿妈，这块琥珀真好看，你看它的颜色像不像蜂蜜啊？像。
甜甜蜜蜜，保吉祥安康。等你长大以后啊，阿妈把它送给你，好吗？好。你乖。他为了那个丑东西，连我都不要。你就没有想过，也许是你妈妈遇害，再也回不来了呢？再也回不来了。他可是回来过。阿妈。他把琥珀留给了那个小畜生，却留了这么个丑东西给我。可是有时候我又觉得，他好像通人性，他会懂我，会安慰我。和你说这么多也是浪费时间。还是赶紧上路吧。分头找，能找。木奈，你去那边什么？我找着了，小花哥，这儿，我找着了。哎，林叔，这应该就是最后一块琥珀，你赶紧送回去，这里我来解决。莫代呢？他和你一起出去的，他怎么失踪了？不记得。那就好好再想一想。我说了，我记不清了，你快把我放了，信不信我报警？我这辈子亲近的人不多，最恨别人对他们下手。我的朋友、兄弟、爱人，我最恨别人来动。你回想一下发生了什么事，好好想，想不起来的话，我帮你想。我第一次见你，就有一种很奇怪的感觉，让我觉得又畏惧，又兴奋。不光是你，还有你的朋友，想躲开，但又想靠近。我也说不清是为什么。我想办法接近你的家人。2楼有个房间，我觉得很清静，但是门一直锁着，我进不去啊。这次你们回来，情况又有了新变化，像是有一个声音在一直召唤着我过去。姐姐，2楼不可以。那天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等我反应过来的时候，我已经在房间门口了。脑袋里却一直想着，想什么？
然后呢？然后我给他下药啊，把他带到了这里。然后他像变了一个人一样。然后呢？吴代呢？我进不去了，他打我。说明都是实话了，小老板娘医生我肯定会没事的，说不定现在就回家了啊！我去找他。由于这会儿小罗哥在忙，就由我来为大家做实地记录，以便日后讨论。注意了，水影出现了。芭蕉院不是烧了吗？怎么又修复了？被烧的女人怎么也康复了，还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以上就是这次水影所展现出的故事。但是有点奇怪，你这个院儿烧了还能再建，人烧了能跟没事人似的？这故事情节难道是倒叙，从后往前讲的？那个，你小时候和小野人是好朋友？他也配？我去了月亮山，他在山洞里画了很多画，画的都是你母亲带你们俩玩。没错，我妈那时候怕他寂寞，会带我一起上山跟他玩。一个畜生还怕寂寞？你都进山了，就没有陪他玩过？当然不是，我高高兴兴的陪他玩，还教他画画呢。画画是你教他的？不然呢？一个畜生要是没人教他画画，他懂什么叫做画画吗？你不要张口闭口就是小畜生，能不能放尊重点？叫一句畜生就生气了？那你听到接下来发生的事情，还不得气疯了？我高高兴兴的陪他玩，如果不这样，我妈怎么会让我单独的带着他？她又怎么会事事都听我的呢？你做什么了？我也没做什么，我就是摘了个蘑菇在嘴里嚼，然后捂着肚子在地上打滚，口吐白沫。你装中毒啊，然后让他带你去寨子。进了寨子我就好了，我大喊，我大叫，我让村里所有的人都来看他。你真该好好看看他被人砸石头的样子。你够了！我告诉你，他就是活该。我本来有个幸福的家，
就是因为他，全没了。我妈不要我了，我爸给我找了个好妈。你知道我过的是什么样的日子？都是因为那个小畜生，他活该。连小姐，你根本就不懂他们对你的爱。你有一个有情有义的母亲，你还有一个正直、善良的妹妹，你都失去他们了，但不是他们不要你，是你不配，你从头到尾都不配。对了，刚才嘴里说的小畜生，在我看来，比你更像人。那女孩太惨了，都被撞飞了。哎呀，这是怎么撞人这么惨啊？警察都来了。哎呦，你看这满地的碎渣子，看血。对呀，哎呀，这这么惨，你说这人能活吗？哎，我听别人说这人都撞得血肉模糊了。哎呀，你说他家人知道要多心疼啊！哎呀，你看，医生，医生，快！我儿子受伤了，快！医生，我是家属，他怎么样了？你是家属啊？对。头部有外伤，但 CT 检查未见颅内出血，但是情况不明，带到 ICU 观察。那没事吧？得观察观察。那个床的病人呢？出院了。出院了？办了手续，天不亮就走了。哎，等一下，他有个东西落床上了。
在，张叔给我留了张纸条，他说和老板娘有急事要出趟远门，让我看着酒吧。我刚给他们打电话，一直没人接呢。好，我去找万婆婆要消息。喂，喂。 他在上面吧？可以让木代在这边再待几天，我们再观察一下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好久不见。 这位何医生是我的老朋友，8年前他还在花城人民医院的时候就跟过木代的案例。8年前，你不知道，或者你把8年前的事情和这位罗先生简单说一下。那年木代15岁，当时我收养木代也有10来年了。他很可爱，性格也很开朗。 木代，你的，谢谢。走，我刚才还在找你呢。我们待会儿去哪儿？他在班上有一个好朋友，叫沈文，两人形影不离，好的就像一个人。但是后来出了一件事。 他俩放学后会一起去一个补习班，但是有一天晚上到了11点，两人还没有回家，手机也打不通。我们后来找到老师，才知道他们当晚逃课。我跟文文的妈妈从学校开始一条街一条街的找，最后找到了一个巷子口。文文，带他去呢。 木代的手机，没事没事。文文，那是一片废弃的工地，我们找进去，看见了木代摔在了楼下，脑后一大片血。 后来，我们在楼里找到了文文。我问他死了。木代昏迷了好几天，醒来之后告诉我们，当天晚上他和文文逃课去看电影，没想到在路上碰到了小混混，所以他是因为这个才生病。 那几个小混混很快就被抓到了，还判了刑。可是沈家的人失去了孩子，那种痛苦无处释放，所以他们就把错归咎于木代。文文是班里的尖子生，一向乖巧听话，沈家一直认定是木代怂恿文文逃的课。要不是你带着他出去，能发生这种事吗？再加上有人说，其实文文可以逃掉的。 是为了救木代才折回去。你给我妹妹跪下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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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乱带孩子，再好吧，我替他。大家都不去指责那些流氓，都冲着木代来。这种人，别！哎，别！凭什么？木代当时撞伤了头，对那件事情记忆非常模糊。沈家的人来质问，他根本没法辩解。 那等于就是默认了。那你当时作为唯一能够保护他的人，你也没为他辩解吗？辩解？你让我怎么辩解？人家都失去了孩子，木代好歹是活下来了。我也劝木代忍一忍，忍一忍，忍一忍就过去了。但是直到那一次，木代，没事啊，
没事了啊。穆代，这谁干的？谁干的？这是谁干的？你们也太过分了吧！穆代，后羿不好。后羿，我还是死了比较好吧。别这么说，没事儿，穆代，有后羿在，后羿保护你。直到那个时候，我才意识到，穆代精神上出了问题，他变得越来越沉默，跟谁都不太交流，整夜的失眠。我觉得不能再这么下去了，就带着他搬了家，开始到处求医。就是从那时候，我认识了何医生。8年了，何医生一直在跟进这个病例。一直，穆代知道吗？穆代的病例十分特殊，在我多年的从业经验中都极为罕见。罗先生，我听说你曾经是她的男朋友，现在也是。接下来你看到的和听到的可能会颠覆你对她的认识。当年我建议霍女士留意穆代的日常行为，最好可以在她不知情的情况下拍摄一些视频，一方面我们可以更加全面地监察她的情况。什么事儿？这是……又不是你杀的人，你也差点死了。好不容易捡回半条命，还要赔进去，哭什么哭？你不懂，我真的很难受。你难受？你难受什么？是你杀的人吗？可是我真的很难受，我很想去死，我很想很想很想。这是我的身体，我的。好吧，那我怎么办？那我怎么办？那就这样吧。然后呢？
然后他就突然自愈了。治愈，自愈，自己治愈。刚刚那算是双重人格。他的这种情况不符合双重人格的定义。双重人格每一重都是完整的，而且彼此不会进入对方的记忆。穆代的情况不符合我们现在已知的任何一种情况。我的推论是，因为这次变故，穆代心里承受不了这么巨大的痛苦，为了自救而分裂出一个截然不同的自己。这一个，我们姑且叫做黑穆代，理性、冷静，对人对事充满敌意。这一个，便是你熟悉的穆代，温暖、柔软、可爱。视频结尾，那句那就这样吧是什么意思？一黑一白，都在争夺身体的主导权。我猜测，最后这场争夺是以白穆代占了上风。可是我看视频里，黑穆代更咄咄逼人一点。那句那就这样吧，是双方争执后达成一致的结果。因为人终究是社会性的，白穆代的这种性格更容易被社会和大众所接受，而黑穆代选择让出主导权，沉默。除非身体在遇到极度危险和痛苦的情况下，才会因为自救而再度觉醒。而且白穆代似乎并不知道黑穆代的存在，因为这远远超出了他身体的承受值。而现在，他回来了。我不想听你们长篇大论，我现在只想见穆代。这个路吧。三兄，13000，33。这怎么了？你这一惊一乍的，这影响我对艺术的创作了。别创作了，出事儿了！我又看着幻象了。幻想？又开始幻想了。过程是这样的，今天中午我吃的特别好，于是呢，我就想给那个花圃松土，锻炼锻炼身体。我一撇削下去，你猜我发现了什么？什么？一个洞。那我一铲子下去，我还能发现个洞呢？哎，这不是普通的洞啊，它是暗红色的。暗红色的，里面好像还有很多血丝儿，还都交织在一起，挺恶心人的。洞里还往外吹风呢。别虚了，别虚了。你说是不是欣姐又开始出来作妖了？那还能是啥呀？那他们那些个能打的都在，那我们我们俩这小罗哥也真是的，光说找着小师傅了，也不具体说说他什么情况。你说要不趁这个机会，咱们给他打个电话，问问情况，也同步一下咱的信息。对。情况就是这么个情况。知道了，你们保持警惕。我这头完事了，我就回去了。哎，罗润，那个小老板娘没事吧？他没事。那，擦擦吧。穆代在楼下活动时，他喜欢一个人待着。你待会儿见到穆代，要做好思想准备。他很不一样吗？你自己看就知道了。他有提到过我吗？那他还记得我吧？啊，
记得，当然记得。你、曹延华还有他新认识的红纱，他都记得。你别忘了，黑幕带是可以进入白幕带的记忆，只不过感情上会有一些不一样。如果你还没有准备好的话，就晚点再说。我准备好了。